别妙好词，纯写景，未写情。此池集二句，方写情。通篇反反复复，曲曲折折，都只写此池集二句也。若又马儿快快行，车儿慢慢随，则是中间仍自隔绝，不得多作相守也。即马儿慢慢行，车儿慢慢随，或马儿快快行，车儿快快随，亦不成其为相守也。必也马儿则慢慢行，车儿则快快随，车儿即快快随，马儿仍慢慢行。于是车在马右，马在车左，男左女右，比肩并坐。疏林挂日，更不复夜，千秋万岁，永在长亭。此真小儿女，又稚小，又苦恼，又聪明，又憨痴，一片滴滴微细心底。不知作者如何写出来也。